谢哲青老师是作家、电视节目主持人、文史学者，也是登山攀岩以及旅行家。这两年呢，他主持《下班经济学》，聊跟投资有关的话题。所以呢，如果你称他是理财达人，也不为过的。哲青老师拥有英国伦敦大学亚非学院考古学跟艺术双硕士学位，他学问之好，知识面之广，让他有行走的百科全书之称。无论接触什么行业，他总是尽全力做到最好最顶尖，让人叹为观止。例如呢，他站在一幅名画之前，他可以爬出历史，将画家的故事以及他背后的典故跟精神娓娓的道来，让画跟生命有了呼应。深度旅行过五大洲，超过107个国家，直接让自己的生命与广大的世界长远的历史有了连结。有如此渊博的知识，丰富的人生阅历，到底谢哲青老师所谓的在可知与未知之间又有何所指呢？就让我们一起来倾听。现在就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谢哲青老师。老师今天将为我们带来的主题是在可知与未知之间，再次掌声欢迎老师。哇，好久的掌声哦，这么热情的掌声，老师就知道我们台中人有多么的热情，那也就是在知识当中你们的渴望。我们再次的热掌声欢迎我们哲青老师。各位朋友大家晚安，终于又回到台中慧中寺了。我们有多久没有见面了？两年、哦、我连续来了几年，从2016年到现在、哦、2016年以后每一年哲青都来慧中寺。那刚好这一次碰到了疫情哦，有两年的时间，两年的空白。那当然呢，这两年并不是真的空白，我相信大家都在生活之中经历了非常多哦，无论是有一些颠簸，有一些困难，但是呢，我们一样非常开心，今天还是能够跟台中的朋友、中部的朋友，我每一次来到这个地方哦，我都发现不仅仅是中部的朋友，有没有人从嘉义来？嘉义，我知道今天有台东来的，我台东来的哈、哦，那还有没有其他地方来的？有哈、哦，台北，哦，就很多地方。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来到台中慧中寺，那也感谢线上参加我们讲座的朋友。其实这个题目在可知与未知之间，应该跟我们今天的在变与不变之中，它是有呼应的哦。那到底什么是我们知道的？什么又是我们不了解的？那在这中间又有什么样子的呼应？那刚好就是今天我们讲座跟大家分享的啊的内容。大家看到这个题目的时候，不知道你会怎么想象这个题目？你会怎么去想说，哎，今天哲青来跟大家讲什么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哦。实际上，现在大家看到了这张图片，这张图片是我很多很多年以前，然后到了吉布地，有没有人听过吉布地这个国家？没有听过。吉布地是一个非常非常小的国家，那它的面积比台湾大一点，台湾是36000平方公里，吉布地是43000平方公里。那它在非洲之角的旁边，也就是它的红海畔。这个国家哦，都是荒芜的哦。你看到那个山，看到它的山，它的土地，它几乎真正的寸草不生，只有靠近首都吉布地市，它才会长出几棵树来。哦，那它是我在地球上看过最荒凉的国家之一。很多年以前，哦，那我因为某种机缘横越了撒哈拉。那其实横越撒哈拉是从西撒哈拉一路，然后向东走，哦，向东边走，那最后呢，抵达在吉布地
哦，吉布地港，从那里坐船去亚丁，再从亚丁，然后再转飞机到杜拜，再从杜拜，然后再回到居住的地方。哦，那是一个非常长的旅行，这样。但是那一次的旅行，哦，那一次的旅行，实际上我很茫然。总有人会以为，透过旅行，你会找到全新的自己。你们会不会有这种感觉？就是旅行可以找到新的生活，旅行可以找到新的目标，旅行可以让你有新的视野，这些都有可能，哦，都有可能。但是要发生这一切之前，它是有前提的，哦，它是有前提的，并不是人一出去，从此海阔天空，诸法皆空，自由自在，哦，没有这一回事哦。其实旅行对每一个人的他的，应该说每一个人的生命的追求，然后让旅行在每一个人的生命之中产生出来的效益也不尽相同，好，不尽相同。那我当时站在吉布地的荒原之中，看着牧羊人，然后从我眼前走过，然后那时候我是茫然的。我在那个时候已经在那前几年去爬过圣母峰，然后撒哈拉跑船，可是我不知道我在追求什么，我不知道我在追求什么，这种追求非常的茫然，非常茫然。所以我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去思考其他的问题，不是更深入，而是是不是我的生命的追求方向错了，是不是我在人生某个地方走偏了。所以呢，在那个荒野之中，我重新要认识自己，认识自己哦。那当然呢，就是认识自己之后呢，我们就来想一想，实际上我们看到的世界有两个，我们看到世界有两个，一个，这是当年在圣母峰拍的，圣母峰，这是什么？这是现实的世界，可以触摸的，可以了解的，它是实际的，可以被量化的，地质上，地理上，人类的政治活动，经济，乃至于是社会，基本上它都是属于就是可以感知的现实的社会，哦，现实的社会。那现实的世界它有沉住坏空的，它有沉住坏空的。我在很长一段时间的旅行，我非常喜欢废墟，我喜欢废墟的那种荒凉，我喜欢它走到时间尽头的这种沧桑。然后在这么多的旅行里面，我不会特别去追求大山大水，我也不会刻意去看名胜古迹，可是我很就是应该是我个人对于战区、灾区、疫区，还有我们生而为人的委屈，我都有很深的感受。其实这种旅行的方式比较像是19世纪以前的旅行，来到了十九世纪后半之后，有两个东西，有两个概念兴起，然后改变了我们对旅行的概念，那我也改变了我们对世界的看法。第一个是浪漫主义。浪漫主义呢，相信每一个人在生活里面，就是你的生活，就算你很认真的去生活，你还是没有办法窥探你生命真理的全部。你不知道你的生命活着干什么，然后总觉得你在生活之中缺乏了某种动力，少了一种热情，然后你在生活之中就是觉得我好想挣脱这一切。文学家、艺术家用各式各样的作品来告诉我们这件事情。好，所以这是浪漫主义。那浪漫主义呢，还告诉你说，因为真正的生活在远方，所以你必须要离开家，踏出你生活的疆界，然后来到另外一个国家，踏入另外一个陌生的土地，然后听着完全不能理解的语言，这个时候你才有活过来的感觉，才有活过来的感觉。浪漫主义它其实它是我们旅行，一个现代人旅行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石，所以就我们必须要往外求。那但是十九世纪的下半还有一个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然后也深入了我们的生活，那就是资本主义。资本主义，资本主义的核心讲的是什么？讲的是你生活之中有任何的不满足，你必须透过消费去解决，
少了什么？花钱去买就好了，花钱去买就好了。那 你少了这个东西，只要金融财货可以解决，基本上都没有问题。所以钱在当代就变成了神明，它是无往不利的通行证。当你把资本主义跟旅行的概念合在，浪漫主义的旅行概念合在一起，就变成了什么？变成了旅游业。这是为什么当代旅游业这么发展的原因，它捕捉到我们两个重要的心态，第一个是消费，第二个是在生活之中的空虚。但是真的踏出去，真的就可以看到世界吗？哦，所以旅游业告诉我们看到的世界是一种样子，是繁华的样子，是热闹的，是欢愉的。当然按照站在度假的立场，本来就是要这样，本来就是要这样哦。但是如果你是一个旅行者，你对生命有很多的，你有很多不同的看法，你想要了解更多，那光单单的旅游是不能满足你的。所以为什么我在旅行的过程之中，我常常去，例如说像废墟，真的真正的废墟，不是那种古代伟大遗址的废墟，是真的废墟，像工厂，然后像荒废的公司，整个住宅区都没有人住，类似像这样子。那在非洲里面有多少的村庄因为不明的原因被灭村，当你经过一个又一个的小镇，度过一个又一个的村庄，每一个都没有人，那种感受其实很苍凉也很恐怖。也就是说我们的生活里面随时都面临的破坏，佛教里面的沉住坏空那个概念在旅行里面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强烈。那这是我们可以感知现实的世界，可以现实的世界。那这些废墟呢，以前都是苏联时，你刚刚前面有灾区，那包括了苏联时代的这些集会场，今天呢都乏人问津，没有人再去了。到那里我们可以凭吊时间，可以想象一下在那个年代我在哪里，自己的家人在哪里，把自己放在时间里面随波逐流是一种感受哦。那你看哦，在海边的游乐园，然后因为海水慢慢慢慢的上升，整个游乐园被世界吞噬了，只剩下一个你看到的轨道，就最后面哦，全部都被海水带走了，会被孩子带走了。这是我们所了解到的世界，第一个现实的世界，它有一天会灰飞烟灭的。但是呢，我们怎么样将现实的世界把它留在我们的记忆之中呢？我们就透过各式各样的书写，把它变成资料，把它存起来。以前我记得在我年少的时候，那时候 CD 刚出现，那我记得 Sony 跟飞利浦那时候的新闻稿，我印象非常深刻，说从此之后人类解决了储存记忆 的问题，我们再怎么样困难的这种资料库都可以透过光碟片来解决。今天你们家谁还有光碟机？没有了，对不对？前一阵子我换电脑之后，就换了电脑，然后说那个厂商跟我讲说，陈英哥，新的电脑没有光碟机，你知道吗？啊，没有光碟机，那我有这么多的资料，然后我做音乐节目有这么多的音乐片，我全部都不能听哎。我说我要怎么办？但是我可以读2000年前的书，透过文字，我可以去做考古的研究。所以书这个东西一出现的时候，它就已经定下了它最终的样子。可是呢，你看哦，明年听说，很多地方现在不用光碟机，都用 USB 嘛， USB 很快又要改版了，你知道吗？所以到底我们人类的记忆要怎么样去储存，要怎么样去提取，这是一个有趣的问题哦。好，那我们生活在两个世界里面，第一个是现实的世界，就我刚刚说到有感知可以沉住坏空的，第二个世界是什么呢？是未知的世界。这个未知呢，是超现实的世界。所谓的超现实跟梦境没有关系哦，应该是这样讲。反举艺术，艺术其实是超越生活现实的东西，哲学、伦理、宗教，乃至于跟生命与死亡有关系的神秘学，
这个都是超越我们现实理解想象的。有些人从死亡的那一端回来，他告诉我们说，哎，死亡的另外一头是什么？可是我们没有办法验证它，因为我们去了就回不来了，大部分人是回不来的。所以我们只能听着这些经验感受，就是哎，他讲的是真的这样吗？也许我们在报章杂志有看到有转世轮回，可是我们不知道，我们真的无法了解这故事的真伪，到底我们要怎么验证它？那有一些艺术能够打动人，为什么？它触动我们情绪，我们心里最幽微的部分，它如何办得到？我们不了解。其实它是非常非常私密的，非常神秘的。当我看着莫扎特的手稿，然后想象他的音乐的时候，你很难去理解哦，就是他好像在上听写课一样，他只把脑海中的音乐一个字一个字的，一个 note 一个 note 把它记录下来，他好像在上听写课一样，就上帝给他什么旋律，他就记下来。你看他的手稿的时候，就有那种感觉，那种就是那种很强烈，天才的大脑原来是这样子的。如果你有机会看贝多芬或者其他音乐家的手稿，他上面是写了又涂改。涂改了又写，写了又涂改，光是一个音符的位置要高一点，要低一点，要高半个音还是低半个音，和弦要怎么办？他们都苦思很久。莫扎特到底怎么办到的？没有人知道。所以艺术跟美，这些都是属于超越我们现实理解的东西哦。但是呢，我们人怎么样去理解可知跟未知之间的世界？怎么样去理解现实跟非现实跟超现实之间的我们的共同点是什么？共同点是什么？这个是值得大家来思考的哈。我们举一个例子哈，如果全世界的动物都会说话，有一天你去肯亚，在大草原碰到一只狮子，然后狮子走过来就跟你聊天，聊天的时候就跟你讲说：“哈，我跟你讲说。”虽然在草原生活不容易，但是呢，只要秉持的有志者事竟成，我们在草原之内也是可以生活下去的。当然，狮子不会跟你讲这些话，但是狮子讲说有志者事竟成的时候，你知道他的意思是什么吗？你不知道，对不对？你不了解狮子的有志者事竟成是什么哈？那为什么会有这个故事？这个故事是20世纪最伟大的语言哲学家。叫做维根斯坦。维根斯坦在书里面，他在语言学导论里面，他讲了一个故事，他讲到狮子会讲话会怎么办，然后狮子讲话我们不能理解他什么，为什么？我们没有过过狮子的生活，所以他讲的内容，他讲的语言，就算我们用相同的语言，我们一样无法理解对方。所以我很多人会以为我们人类共通的共同点是语言，其实不是的，因为每一个人我们生活的历机都不一样，我们 生命的经验不尽相同，我们即使在同一个岛屿，住在同一座城市，可是因为我们有各自的家庭，所以我们对同样的概念我们都会有出入。维根斯坦用狮子的故事告诉我们，其实人跟人之间最大的分歧就在语言。人为什么会吵架？是因为我们对语言的理解是不一样的。所以要穿透现实跟非现实，除了语言之外还有哪一些可能性呢？艺术可不可以？艺术到底可不可以？虽然前面讲到在现实跟非现实，在可知跟未知之间，艺术似乎是一个解方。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创世纪，这个创世纪呢，跟我们想象的是非常非常不一样的。在1511年，米开朗基罗在罗马的西斯丁礼拜堂完成了人类历史上最伟大的天花板。这个天花板用圣经的创世纪来说故事，从上帝的灵在黑暗中行走，然后将天跟地分开来，然后区分出光跟黑暗，造出了陆地跟大海，然后呢再催生万物。然后到了在创世的最后面几天，他除了创造了有呼吸的生物之外，也创造了人。而我们现在看到了图的中间，刚好你是可以看到的就是亚当，对不对？创造亚当，然后到逐出伊甸园，
这是文艺复兴非常重要的一幅画，它标示着人类的觉醒。那这个觉醒跟我们的关系是什么呢？在那之前，在文艺复兴之前，很特别的，在西方世界里面，我们讲先讲西方就好了。西方世界里面，因为神学，因为宗教，因为政治，他们的核心都跟宗教教会制度绑在一起，所以人在神前面就某个程度上是卑微的，是抬不起头来的。但是我们回头看一下刚才这张图，你可以看到，其实在我们面对画面的最右边是亚当跟夏娃，他们吃了禁果，吃了知识之果，吃了知识之果之后呢，后来被赶出了伊甸园。你们有没有看到亚当的手势是什么？他被赶出去之前，如果你看过文艺复兴所有的绘画，人类被逐出伊甸园的时候，亚当跟夏娃一定是面，他一定是哭泣，然后非常的羞愧，无地自容，他们人生从那一刻开始就毁掉了，就毁掉了。可是我们看一下，在这幅画里面，亚当的手势是什么？他是这样拒绝。如果你家里有小朋友要喂他吃饭的时候，不要，他就这样手这样，对不对？如果跟人家讲话，我不想跟你说话，我们手就是这样子。人类在绘画里面第一次拒绝了神，就是在这幅画里面，人类站起来反抗似乎不能反抗的权威。这里面标示了人类的自尊，应该说人类的尊严，人类的尊严。我们没有要取代神，我们也不会跟他平起平坐，但是我们人类不再卑微，在永恒前面我们抬得起头，在光亮底下睁得开眼睛。这个是这幅画里面非常重要的寓意。然后在你可以看到亚当跟夏娃，因为我现在是亚当跟上帝两个比例是一样大的，是一样大的，所以神跟人之间的关系有了调整，有了改变，没有谁在中间，没有谁在中间。这些提供我们思考，在现实的社会里面我们怎么样安身立命，然后在我们的心理里面应该怎么样去定锚，艺术似乎是一个很好的方法。那我们来看一下，当然呢，在思想里面，经文、经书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我现在看到是法华经，妙法莲华经。那像这样子的经文里面，有许许多多的人去思考，到底世界是怎么组成的，我们人应该怎么样去想象跟面对。当然呢，艺术它还表现出来我们人类没有办法用言语的情感。例如说，我看到这个作品，这个作品是18世纪的时候一个非常重要的雕刻家，他的名字叫 Canova。 Canova 他的作品在罗浮宫，在欧洲的一些皇室里面，但他真正最多的作品是放在意大利，因为他是意大利人，威尼斯。而这个你现在看到的是在威尼斯的国家图书馆里面，因为威尼斯以前是个国家，威尼斯共和国，在共和国的图书馆里面，然后放着这个雕像。这个雕像里面有两个人，一个年纪比较大，身形也比较高大，是爸爸，他的名字叫戴达罗斯，戴达罗斯。然后呢，旁边是个儿子，你们有看到儿子的表情？你认为他是什么样的表情？什么样的心情？有点骄傲，有点自满，有点洋洋得意，有点沾沾自喜。这个儿子的名字叫伊卡鲁斯。戴达罗斯被克里特的国王请去创造了一个迷宫，要把牛头人身的怪物关起来。但是呢，戴达罗斯知道他造了迷宫之后，他们连父子两个都活不了，所以他就设计了一个很特别的飞行，是一个翅膀，他们要飞离岛屿。结果他要帮他儿子装上翅膀的时候，你看老父亲的那个表情，他的神情是多么的细腻，他是很细腻的，然后用关爱，又有点不舍，甚至于他非常担心他的儿子，你会不会操作老爸设计的东西啊？但是你看儿子那个表情，
无所谓啊，我很会啦，你不要跟我讲这个哦，我知道啦，对不对？年轻的生命哦，对过往永远都是冲撞的。大家知道这个故事后来的结果是什么吧？应该记得哦。伊卡鲁斯他装上翅膀之后，爸爸交代他：“你装上翅膀，你要飞，我们要飞离爱琴海哦，不能飞太高，太高太阳会把你的蜡融掉，翅膀里的蜡融掉。”不能飞太低，因为海上的水汽会让你的羽毛沾上了，会变重量，你就飞不起来，就会掉下去这样子。你要跟爸爸飞一样的位置，差不多的位置。但是呢，伊卡鲁斯他一装翅膀之后，他太过得意，太过忘形了，所以他就一直飞，一直飞，一直飞。他只要想让他飞多高，等到他发现他上面的蜡，他翅膀上面的一些粘着剂开始溶解的时候，他非常害怕，就马上飞下来，就一下子又飞得太低，他的翅膀被海水的水汽所沾染之后，他就掉在海里淹死了。然后父亲无能为力的，只能继续往前，继续往前，他没有办法救他，就这样子。刚刚那个作品里面传达的是种种复杂的情爱，这个情爱有亲子，然后也有关切。其实卡诺瓦在里面呢，他投射了另外一个，就是后悔，一个后悔的神情在里面。卡诺瓦他的成长过程跟家里关系非常不好，所以在他的作品哦，又是中晚年之后的作品，他常常去描写兄弟姐妹爱侣还有亲子之间。他是以神话故事为题材，但他的神话故事都超越了原来神话赋予他的意涵。这是卡诺瓦。那卡诺瓦他的作品有机会以后就我们开解封之后，大家到威尼斯去，威尼斯很多大大小小的博物馆，在他许多就是有很朴素的有非常华丽的宫殿里面，18世纪当时收集卡诺瓦的雕像他们当作是一种时尚好，那看一下，那艺术似乎可以串联起来，在超现，因为在现实跟超现，我们理解世界，跟我们理解那些很神秘的，没有办法语言，没有办法用文字来描述、来言传的东西，艺术是一个非常好的媒介，是非常媒介。那艺术有很多不同展现的形式，像你现在看到的，是1992年所发行的珐琅。1992年到2002年的珐琅，是我认为在艺术史上，在人类的印钞史上最优雅也最优美的一组钞票。它蕴含了法国在近150年所有的成就，在超现实层面的成就。例如说，你现在看到的是谁？你知道是谁吗？他是个作家，他叫圣修伯里。圣修伯里写过《南方信件》。《夜间飞行》《风沙星辰》，当然最有名的书就是你在那，你又看到头上有个星星的那个什么书，《小王子》小王子。当年我去法国的时候，他台币跟法郎的比是1:7，我就是7块钱台币换1块钱法郎，所以这张等于多少钱？350块。那他的这张纸钞的后面长这样子：飞机横越撒哈拉。然后还是小王子，好，这是最小面额的。那么再大一点的是100块，我让你们看一下100块100块上面是一个画家，这个画家其实你们都听过名字他前面的那一幅画现在在阿布达比罗浮宫里面。这幅画这个画家是塞尚。纸钞的后面呢出现了两个就是塞尚画的苹果。塞尚曾经说要用苹果征服巴黎，他要用苹果来征服世界。他重新用画笔去定义我们所看到的形体，所看到的世界，所理解的结构，他是非常厉害的。没有塞尚，没有现代的当代艺术所以法国人说我们有出现一个这样的人，改变我们观看经验的人，把他放上去。那200块法郎是谁呢？200块法郎，这个后面有看到一座桥，在旁边的浮雕呢是一个天文台，它被称为19世纪钢铁的魔术师。
他最有名的作品是放在他纸钞的后面，巴黎铁塔，但他不用拍全部，看脚就好了。这是19世纪末的时候的万国博览会。那这个人是谁？被称为魔术师的钢铁魔术的艾菲尔，古斯塔夫艾菲尔。艾菲尔他不仅仅是我们知道制造铁塔的人，如果大家有机会以后去匈牙利，匈牙利的锁链桥是他的事务所设计的，然后中央车站艾菲尔设计的，第一座跨越莱茵河，第一座跨越多瑙河的铁桥也是艾菲尔设计的，然后巴拿马运河的水道闸门是艾菲尔设计的，自由女神像它的钢骨结构是艾菲尔设计的。所以艾菲尔他一个人就撑起了工业革命的半边天，就是我们今天的炼钢产业，我们买的中钢的股票实际上都有艾菲尔的心血在里面，所以你看他这边我们一看有文学有艺术有工艺，但是他在100块，他最他100、200，他最大张是500哦，500块上面呢放了一对夫妇，在法国历史上最有名的一对夫妇，居里，就是居里夫妇。然后呢，你看哦，他把太太放在前面，先生放在后面，先生的脸比较清楚，太太的脸稍微模糊一点点哦，因为居里夫人她是波兰人，她是波兰人。后面有一台非常小的车子，有没有看到那个防伪的那个车子？那个车子叫小居里，是人类历史上第一批 X 光的那个检查的那种车子，医检车。那个是居里夫人发明的东西。我们今天不是有那个社区巡回照 X 光的那个车子，那个就是他发明的。那旁边那个球是镭元素。那它的后面，这张纸钞后面是居里研究所。他们为居里夫妇 保留的那张他们当年研究的桌子，因为后来居里玛丽居里跟他的女儿都 得到白血病过世，因为当年他们不知道放射线对人竟然伤害有这么的大。好，那为什么我要举下这些例子呢？这些人在现实之中，在科学，在文学，在艺术有伟大的成就，但是他必须要透过现实的方法来告诉我们他是什么。所以为什么我说我们人生活在，我们同时并存在可知跟未知之间，我们同时立足在现实跟超现实里面，我们生活之中无时无刻都在接触他们，但是一般的我们都不了解我们看到的现象是什么，对不对？我们不太了解它。那这里面所有的一切，它包含了除了成就之外，最重要的是情感，是情感。我们在这个章节讲的是共通点，到底人跟人之间的共通点是什么？这幅画是一个来自瑞士的画家所画的，那你们在这幅画里面看到了什么？看到什么情绪？消极的还是积极的？消极的，是意志昂扬的还是很颓丧的？颓丧的嘛，这幅画叫厌世，你知道吗？这幅画叫厌世，就是 tired of the life， 就好对 life living， 我已经对生活感到厌倦了。1892年所画的，当时后印象派，梵谷的画还在流行，高更他开始走向人生最后的巅峰。但是呢，欧洲一批艺术家认为，艺术不仅仅只能抓住美，它必须能够要捕捉我们现实的感受，所以就出现了一批画家专注在人类的情感上面。但是在台湾的艺术里面，我们比较专注是美这件事情，所以情感情绪的东西就被我们忽略了，就被我们忽略了。那我想跟你们讲的就是，这一切包含的核心就是人文学科。我们今天讲的唯一能够穿透现实跟超现实，能够让我们立足在可知跟未知之间的是人文学科，而人文学科的基础是人的情感，是人的情感。很多人觉得说我们现代的人不需要人文学科，实际上不是的，我们需要，因为他讲的就是人跟人之间情感的沟通。
那人文这个字怎么来的？从周易里面来的。周易里面呢，他说关乎天文可以察时变，关乎人文可以化成天下。在世上有天文跟人文，那人文呢讲的就是人在这个世界里面我们所需要的种种的情感，我们要面对这个世界所需要的知识，这就是人文。人文是一个非常简单可以理解的概念。好，那刚刚讲到那个喷卦，喷卦是这样的，喷卦就是 小吉也小凶，这个卦很特别，就小吉也是小凶这样子。那我们来看一下，但是呢，人文的学科怎么样可以变成我们自己生命的一种坚持的信仰，它就会变成我们的人文素养。所以人跟人之间，应该说我们人理解世界，我们人跟世界之间的共通的共通点是透过人文素养去理解。那人文素养其实不是深的东西，它是一种广博但是浅显的东西。你要记得它是广博但是很浅显。如果广博然后又深，那就不是人文学科，你要先知道这个事情。人文学本身是一个广博但是浅显的，它是人跟人之间可以拿来聊天的东西，它是人跟人可以聊天，我们可以轻松的应对，我们可以理解对方生活的世界，他的价值观，他的意识形态是什么，然后我们可以对这些提出批判跟看法，我们没有要攻击对方。这是我们这个社会里面所需要的，就是人跟人基于情感而发展出来的人文学科。而在 我推展的教育里面，我认为在里面是艺术它一个非常重要的核心。那也因为这样子，我花了非常多的时间在世界不同的角落去旅行，去了解到底世界各地的人怎么样去理解人文这样子一个概念。而艺术在不同的文化，在不同的民族里面，它怎么样去穿透可知跟未知之间。那我要把这个故事呢，把它带到这个国家来。这个国家是什么国家？深绿色的这个，看得出来吗？西班牙。有没有去过？有去过。没有去过要说有机会，好不好？有机会，不要直接就否定自己。那西班牙的北部一个非常小的区域，它上面是比斯开湾，大西洋，北大西洋。那这个区域呢叫坎塔布利亚。西班牙它是好几个县变成了一个省，好几个省变成一个地方。所以这个地方，例如说我们讲说唐吉诃德它故事发生的地方叫拉曼恰。那我们看到那个例如说像弗朗明哥舞蹈，或者是南方的这些就是大航海时代的基地塞维亚，那个哥多华，它那个地方叫安达路西亚，它都是地方。这个地方，那我们今天呢带大家呢到北方，这个地方很少人去过。坎塔布里亚，坎塔布里亚它是这么一个很小的镇。这个镇呢叫滨海的桑蒂亚纳，就是讲它就长这样子而已。但是这个镇每一年有200,000的观光客，很小的地方，几百个人，但有200,000的观光客。20万的观光客来这里干什么？他们到郊区，在小镇的外面，还有一个非常特别的洞窟。这个洞窟呢，是1880年的时候，有一对兄妹，然后在草原，在树林里面玩，这样子，就玩着玩着，就妹妹掉下去，掉到洞里面去了。就哥哥就很着急，说你掉下去有没有事情？结果妹妹就回答说，我看到好多好多的东西，我看到好多好多的动物。然后哥哥觉得奇怪，你到底看到什么？所以呢他就回去之后就叫爸爸，他们把妹妹救出来，他说妹妹说他没有事，他就站在那个地方。然后呢哥哥跑回去找家人来把他救出来。救出来的时候爸爸也很好奇，就下去，这个洞非常的长，走进去之后呢，他看到在墙上，在天花板上面画的人类在3万到5万年前所画下来的壁画。这些壁画呢是人类最早最早的艺术品，人类最早的艺术品。他画什么你看得出来吗？看到牛，他画了很多牛。然后呢你知道他入口就长这样子，
掉进去的长者。那一般的观光客哈，走进去的地方是你刚看到的这里，哦，这个地方哈，这是观光客进去的游客中心哦。但实际上它是复刻的，它不是真正的这个洞窟哈，它叫阿尔塔米拉洞窟。那这个洞窟呢，真正的入口在旁边。那你要进去的时候，它是一个非常小的门哦，跟我们一般人不一样哦，只有学术机构才能进去。那我们一般人去参观的时候，只能看到它的复制品。啊，复制品。那复制品进去呢？因为它是人类最早一批绘画，所以它被列为，它在1983年被列为世界文化遗产，啊，所以它被保护起来了。但是我们还是可以透过它的复制品，一模一样的复制品哦，重现在我们的生活之中。那在这里面哦，我认为最动人的绘画是他画了这样子，人类如何团结起来，然后为了求生存，你们可以说它是狩猎，也可以说它是畜牧哦，这畜牧有各式各样的。然后，但是我最喜欢的是它在深在洞窟最深的地方，他们画上了非常非常多的手印。这个手印是怎么画的？你知道吗？它是用颜料哈，手沾了颜料之后贴上去。好，例如说我手上沾白色的颜料，我用白色颜料，哦，我贴上去就有白色的手印，对不对？然后呢，我去含着红色的颜料，然后对我的手旁边喷，用喷用吐像吐口水一样，用喷喷喷喷，就喷出来不同的形状，就喷出来不同的形状。而且科学家后来发现，每一只手都是不同的人，每一只手都是不同的人。你知道，人类跟人类之间，我们透过人文学。就是人文学科可以沟通，可是人文学科的基础是什么？人文学科的基础就是人跟人之间的连结，就是这样。人类的第一个艺术，人类的第一个艺术，我们看到人类在我们在艺术史上最遥远的艺术，源自于地下伸手不见五指的黑暗之中。但在黑暗之中，我们渴望人跟人之间的连结。这个连结到今天依然没有变。当我们在午夜感到寂寞的时候，我们想要有人说说话，我们上网去看脸书、看 IG、看 D 卡，我们也是想要知道别人现在过得怎么样。人没有办法一个人活着，我们总是渴望着别人，我们渴望着跟世界的连结了。而且你可以看到，我们渴望跟世界、跟别人的连结，早在3万年前、5万年前。他们在洞窟里面就在讲这个故事了。那这些绘画里面呢，就出现了，就是人当时的人到底有没有语言？也许有语言哈，但语言是什么样子不知道。哦，但是呢，他们可以透过人跟人之间的联络，他们可以一起去做一件事情。那么人在这个时候呢，除了他们为了求生存打猎以外，也许他们会农耕，可是剩余的时间会做什么？他们会说故事彼此来娱乐，这是一个非常有趣 的人类的发展哦。所以呢，慢慢慢慢的从这边艺术就出现了，艺术的核心是人跟人之间的连结。但是人跟人之间的连结，因为我一直讲到艺术哦，艺术在当代是一个备受误解的概念，哦，备受误解的概念哦。我给你看几张图，这是我前一天我朋友传给我的。第一张图是我布农族的朋友传给我的，他说他们山上的山猪，小山猪刚出生，很可爱，对不对？很可爱哈，但这不是艺术，你知道吗？好，这是激发我们情绪的一种一个影像而已哈。那例如说，我前一天我在朋友的脸书上看到的，猫这样子做也是很潇洒了哈，但这不是艺术哈，这是就是某种巧合，某种巧合拍出来这样哈，这不是艺术。那什么叫艺术呢？我们现在哦。至少在我的观念里面，艺术应该像一把斧头，能够劈开人们心中的寒冰。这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我们现在的人会把艺术想成两个方向。第一个方向就是它很昂贵，对不对？有钱人的玩意儿，有钱人才能去从事的活动，去听歌剧、听音乐会，然后看画展。我们为生活五斗米折腰，怎么有那个力气、有那个余裕去做这件事？其实朋友讲这样是没有错的，哦，是没有错的，哦，那所以呢，有一群人就会刻意的让他看起来非常的高级，哦，去音乐会就一定得穿什么样子，
然后呢，然后他的门票也吓高的吓人，有3000，有5000，有12000，这样子。这些其实不是艺术，这些不是艺术。那真的艺术，它是一种，它是一种很特别的形式哦。我现在给你们看这幅画，是安格尔所画的。安格尔他在19世纪，他画了非常非常多新古典主义的绘画，但他最有名的一幅画就是这一幅。他画的是谁？你们看得出来吗？圣女贞德，好，就贞德哦。那贞德在百年战争，英法百年战争之中，他扮演一个非常特别的角色。那后来他被人出卖，卖给了英国，然后后来被烧死。他烧死的原因是他是女巫，我不知道你们知道这故事哦，大概知道吗？那你们知道为什么他被判成女巫吗？人跟神之间哦，在贞德的年代，在贞德的年代。人跟神之间是不能直接有任何联系的，他必须透过教会，因为教会是神在地面的代理人，教会的组织，教会的力量是非常庞大的。但是贞德在草地上，他亲见大天使米迦勒给他的召唤，拿起你的武器，率领你的人民，然后向英格兰，向英国来反击这样子，然后他就真的出去了。但是他其实他没有带武器。在艺术史上哦，只要画贞德，只有一种武器。刚才看到这个哈，他拿了什么旗子？我们看贞德在历史上最早出现的样子，他拿什么旗子？他拿旗子。到后来中世纪的抄本，他出现拿的是什么旗子？贞德从来没有拿过任何的兵器。我们要先知道这件事情哦。那旗子代表什么？是一种感召。它是一种号召，一种召唤。它站在那里，它是一个精神的力量。这个精神的力量是这么的纯粹，又这么的直接。艺术就是这样子，它是一个很纯粹的召唤。那贞德纯粹是用他的热情去鼓动，就是法兰西的子民，你应该夺回自己的土地，就这么简单。哦，但是后来的电影就把它弄了，或者是小说把它妖魔化，或者把它神格化这样子。实际上，贞德在所有的文献里面，他是拿旗子，在战场上他挥舞的旗子，然后让人民向前。哦，就是这样子。好，但是呢，我们想象的艺术就变成这个样子了。哦，变成这样子。这是歌剧的场景。哦，这个歌剧场景来自于《茶花女》，一个非常有名的场景叫《饮酒歌》。哦，就是人生呢，当歌，然后随时随地，我们也可以透过享受我们的生活，美酒佳肴好朋友，然后他有一种纸醉金迷，但是这不是艺术，哦，这不是艺术哈。威尔第写《茶花女》的时候，你知道这部戏的他的意大利名字叫 La Traviata， 哈 ，La Traviata 这个字意思就是迷途的人，迷失的人。走丢的人，他里面走丢的人是谁？是每一个人。里面的女主角，她虽然你看到前面这张图哦，看起来绫罗绸缎，甚至是穿金戴银，看起来春风满面。实际上，她是个交际花。大家心里的交际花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对不对？你认为这样子一个人物？放在18世纪、19世纪，会得到人的尊敬跟尊重吗？大家不会这样看他。威尔第当时在写《茶花女》的时候，他的妻子、他的儿子在几年前因为瘟疫过世，然后他跟威尔第跟自己的另外一部戏的女主角谈恋爱，那个女孩叫 Juliana， 跟他在一起。那在一起之后呢，实际上他们就是一个未婚，然后一个没有嫁。因为他们就是这样，这是很正常的。但是当时的社会不允许，认为就是说你结过婚了，太太过世了，儿子过世了，你应该一辈子都保持这样的习惯才对。然后你怎么可以？你是我们心目中伟大的艺术家，你怎么可以跟一个女的演唱家在一起？民众哦，透过报纸，然后透过传单去攻击威尔第，去攻击跟他在一起的女人。威尔第呢，后来就写了这部歌剧。这部歌剧最特别的地方在哪里？第一个，威尔第要求所有的演员都要穿时装，
没有 cosplay， 没有古代衣服，都要穿现在大家穿什么啊，我们就穿什么。然后在台上呢，他永远是对着大家，他们很少对唱，他都是对着大家，直接的谴责，直接的对话，还要让观众知道你们有多么虚伪，要让他们知道你们是多么看不起我。大家是用这种角色，用这种眼光来鄙视一个追求爱情，但只是因为她社会地位不高的女人。这个角色，威尔蒂的茶花女，她是社会的边缘人，没有办法为自己发声的弱势。阿依达，威尔蒂另外一部，在里面的角色，要么就是奴隶，被俘虏的公主、战犯。所有的人都在社会上抬不起头来的，虽然它是一部伟大的歌剧，但其实它里面故事里面的人实际上都是卑微的。好，卡门大家很熟悉吧？卡门是个什么样的角色？卡门在很长一段时间哦，被认为是性解放的角色。如果大家有印象，以前我们不会直接讲卡门，我们在前面还会加两个字，荡妇卡门。你知道我小时候我在看说荡妇，为什么我叫他荡妇这样？那我在看歌剧的时候，那时候电视以前华视常常演哦。那我在看电，我不觉得这个女人有怎么样啊？为什么大家这样对哈？她想要，她追求她的爱，然后她敢爱敢恨，对于她心中她觉得不满的，她觉得不公平的，她就说出来。那男人说你要怎么样？我说我为什么我要这样子？她在戏里面充满了反抗。他并不是为了叛逆而叛逆，而是当时的社会给女性的枷锁就是不合理。比才写这部戏的时候，首演没有人看，然后连续三个月，然后大家都对他嘘声连连。比才一过世，这部戏就爆红，然后红到今天。我觉得比才一定会吐血，你知道吗？他是很气，你知道，我也为他觉得很生气。当时他觉得你会怎么用这样子的女人那个角色？这些女人，你看那个照片里面的所有的女人，他们在。塞尔维亚的烟厂哦，叫那个包那个雪茄叶的烟草工厂里面工作，这些女人看起来虽然没有受过教育，但是她们知道自己的生活想要的是什么，她们知道要追求的是什么。但是在十九世纪的观点里面，在男人的世界里面，这群人是什么？是荡妇，是不守妇道的人，是不够贞洁的人。现场的你们觉得这样公平吗？不公平，对不对？不公平。所以这样子讲当然就不够厚道。卡门这部戏，比才在医院里面，他关心的是这一群为自己发声但是被社会忽略的人，他们是弱势的。然后弄成就是另外一部歌剧，看起来场面非常的华丽，很澎湃，好像马戏团一样，但是大家都忘记了，弄臣这个名字本身又带着悲剧的色彩。弄臣这部戏里面的主角是一个肢体有伤残，然后长相，然后大家不喜欢，即使他再怎么善良，还是被大家误解，因为这是一个以貌取人的社会。威尔蒂透过歌剧，他要告诉我们说，我们平常是怎么残忍的来对待这些人。但是很可惜，很可怕，也很可惜的是，这些弱势人的故事，卡门，然后茶花女的那个女主角，包括了弄臣，我们把它当作娱乐，把它当作消遣，我们都忽略了艺术最重要的是什么。最直接的波西米亚人，普契尼。波西米亚人的故事讲了什么？一群住在蒙马特的落魄的艺术家、落魄的作家、落魄的舞者、落魄的剧作家，反正各式全部都是一些有才华，但是他不知道世界能不能接纳他。在主流社会里面，他被边缘了，他被忽视了，他被遗弃了，他被放生了。艺术一直关心的都是弱势，你知道吗？艺术一直关心都是弱势的人。伟大的艺术家通常他们在生命里面也都是弱势的，
可是我们却把这种弱势当作是高级的娱乐，被有钱人拿来捧上了天。我认为这是错的，这不应该是这个样子的。我们回头认识艺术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就是我，这些人就是我们自己。艺术家他真正伟大的是，他是帮每一个不能为自己发声的人发出不平之声。讲到不平之声哦，我就想到前一阵子我在脸书里面，我反复的写一个作曲家的作品。这个作曲家叫舒伯特，有没有听过他？舒伯特，你看到、哦、他1797年出生，然后1828年就过世了。他活的时间非常非常的短。如果以他的人生，在我们今天来讲，他是一个彻头彻尾的乳蛇。他一生中没有好好的谈过恋爱，因为他长，我们现在看这个画像，他还长得不错，对不对？文字上对他的描述是非常的刻薄的，又矮又胖，然后满脸的青春痘，然后近视非常非常的深，身上发出有某种油垢的味道，然后头发都蓬蓬的，好像没有办法梳整齐。他是一个作曲家，他写了600多首艺术歌曲，不计其数的钢琴作品，他没有自己的钢琴。你知道他怎么写曲子吗？他是在书桌里面，脑海中有钢琴，他一个音符一个音符的写下来。他是这样子写曲子的。然后他当过老师，可是他因为学生不了解他要讲什么，然后他也不知道，他很不善于跟人沟通，所以学校就用不适任就把舒伯特辞退了。他永远就在负债，然后在饥饿，在寒冷之间奔波劳碌，想要为自己的生活，就是能不能过好一点。我们今天听他的音乐完全没有这种感受，我们难以想象他是一个饥寒交迫的作曲家，然后他住了一个非常非常小的房间，然后没有，他有窗户没有玻璃，你可以知道他冬天是怎么过的。他住在维也纳，你知道吗？维也纳冬天有多冷哦。那他最有名的曲子，我认为他最动人的是他的艺术歌曲，尤其是冬之旅。冬之旅这首歌，第一首，这个是连篇歌曲集哦。一开始就是一个旅行者，然后他告别他心爱的女孩，然后站在他家的门前，然后轻轻地对他说声晚安，然后他就背向这个女孩，走向黑暗，走向风雪。在这过程里面，他看到了风向标，经过了河堤，看到了乌鸦，然后停留在菩提树前面。这些都是歌曲的名字哦。那在整个曲子里面，你可以看到他对人生的希望，他对人生的憧憬，他所有的追求，在那之前都已经化为乌有。然后他不知道应该怎么样去面对他自己内心的那种无助跟沮丧，没有人能够倾听他讲什么，所以他只好继续往前走。走着走着走着，在《冬之旅》这个曲子里面的最后，叫做《手摇风琴诗》，他是在这个音乐里面，在这个连篇歌曲里面唯一出现的一个人，唯一出现的一个人，除了旅行者我以外，就是这个《手摇风琴诗》。这个风琴师呢，在寒冷之中，在寒风里面，就是演奏了他的曲子。他的鞋子已经破了，然后寒风从他的脚底灌进去，然后他站在大雪之中。歌曲怎么写呢？当旅行者经过了风琴师，他想他身上的衣服都破了，他会不会冷？他需不需要我的帮助？你的歌曲的曲调我能够唱和，要不要我们两个一起结伴同行？即使男主角在戏里面，在音乐里面是多么的悲惨，他对于跟他相同处境的人一样抱持着同情跟同理，这是艺术所展现出来的力量。整个曲子里面我最喜欢的就是后面这一段，从晚安然后一直到后面这一段。那我听过很多不同的版本，有一些像什么像艺术歌曲之王费雪迪斯考所唱的太过贵气，他是一个一辈子都生活非常好的哦。那我收集了很多不同的版本，唯一让我心动的就是他叫夸斯考夫，一个很特别的音乐家哦。那这个音乐家呢，
他出生的时候，他出生的时候，妈妈怀孕的时候吃了一个特别的安眠药，叫沙利豆麦。结果呢，当年呢，就这个药呢，有一种很强烈的副作用，会让孩子生出来变成海豹肢。你会看到他的手缩进去了。他只有二十几块，130公分左右，他非常的矮，夸斯考夫非常非常的矮。然后他的前肢是萎缩的，跟海豹一样。他的胸腔跟他的背骨是没有打开的，是没有打开的哦。然后他从小就被人家当作是怪物。他妈妈生出这个孩子的时候，他妈妈想要自杀，他觉得他对不起他，因为吃了安眠药，结果让这个孩子一辈子都这样。夸斯考夫他对自己这样子的身体，他没有任何的愧疚，安慰了他的母亲。他喜欢唱歌，所以呢，他就每天都花很多时间唱歌给他的妈妈听。那他的歌喉真的是天籁之音，真的是天籁之音哦。结果呢，因为他才华非常的，应该说他的才华非常的强烈，非常的耀眼。很多人说你应该去考音乐学院，去考歌剧家、声乐家哈。就他去考试，就他考试的时候，教授看到他第一句话就说：“你会弹钢琴吗？”所有的音乐系学生都要会弹钢琴。你会弹钢琴吗？你看到夸斯考夫的手，你认为他能弹钢琴吗？他不能弹钢琴，他就这样被无情的拒绝，就被赶出去。赶出去之后，夸斯考夫他并没有灰心，他觉得我不能弹钢琴没有错，那我知道怎么样专心的唱歌。他所唱的《冬之旅》、《美丽的少女模仿》、《天鹅之歌》。他在歌剧里面，他擅长阐释那些被社会边缘的人，没有人能够阐释的比他更好，因为他就是被社会遗弃跟边缘的人。他是我心中认为20世纪最伟大的演唱家。所以你说歌剧音乐，他真的是要这么高级、这么伟大才能欣赏？不是这个样子的。我们要从人的角度，从我们情感的角度，重新去理解这些故事到底讲什么。他到底跟我们人的观点是什么样？另外一个布列顿，布列顿呢这一部呢叫做《彼得·格莱姆》，它是一个歌剧哦。这部戏呢，你们这辈子应该不会看，也不要去看它，听我讲一讲就好了。然后，彼得·格莱姆是个渔夫，他是个渔夫，然后他长得很高大，然后他不是很会讲话，他不知道怎么跟人沟通哦，但他很会捕鱼。那他在整个村庄里面就是独来独往的，就独来独往的，所以他没有朋友，总是一个人吃饭，一个人出海。然后鱼呢，就有一些鱼贩会给他收，然后他跟整个村庄的人都没有任何的关联。大家知道他很厉害，但是没有人要跟他当朋友，因为他长得很魁梧，甚至有点恐怖。那彼得·格莱姆，他并不是一个大家眼中那么坏的人，他其实只是不知道怎么表达自己，他不知道怎么表达自己哦。但是有一些孩子很喜欢他，喜欢他的沉默，喜欢他的木讷，然后跟着他可以学很多东西，所以这些孩子就跟着彼得出海打鱼。就打鱼的过程里面，不幸的这个孩子就过世了，就是几年之后，这个孩子就不幸罹难。那罹难的原因呢？罹难原因呢是意外，但是全镇的人就怪他，你知道吗？我们是不能雇用未成年的孩子，可是你彼得人却雇用了未成年的孩子，你该死！所以全村的人就举报他，把他抓起来，把他送到法院去。可是法官了解了彼得之后，彼得是为了照顾这个孩子，他是个孤儿，整个村庄的人都不会没有理会这个孤儿，因为这个他的妈妈是一个交际花。没有人知道他的爸爸是谁，然后这个孩子他要怎么谋生呢？彼得照顾他，带他出海打鱼。结果法官就判彼得，就是说你没有罪，但是你以后不能再雇用未成年的孩子。经过这件事情之后，彼得就离整个村庄越来越远。哦，你看整个村庄的人就举报他这样子。结果又过了几年。有个孩子又来找彼得，为什么呢？因为他也是个孤儿，然后他也想要谋生，
他知道，他想要知道出海打鱼能够学会的一切。彼得非常天人交战，不知道怎么办才好。法院判我不能再收孩子来当做学徒，可是这个孩子需要我的照顾，因为全村人都不照顾他，所以彼得决定带着他一起学，一起打鱼。我就打鱼，结果这个孩子，你看到这张图，应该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又意外又身亡了。整个村庄的人就说：“你看，彼得就是一个邪恶的人，是个有病的人。”所以大家就把他就责怪他，责怪他，因为彼得其实他很魁梧，所以大家不敢打他。但是呢，法院又认为就是他又没有错，怎么办呢？彼得想维护自己的名声，他非常的痛苦，跟另外一个理解他的老的一个寡妇，还有另外一个老渔夫。老渔夫说：“你唯一能做的是捍卫自己的名声。”于是，在故事的最后，彼得，你看到、哦、全村的人就是要迫害彼得哦。后来彼得呢，就驾着船，然后到海上去，把船底凿一个洞，让自己沉没在大海里面。我们有什么资格去评判别人生活的方式？如果他是一个木讷的人，他不善交际的人，因为我们不理解他，我们就边缘他。割据其实他指出来是我们的伪善。其实我 这故事其实非常恐怖，你不觉得吗？是一个非常恐怖的事情，而且这个事情每天都在社群媒体里面，都在 LINE 群组里面，都在新闻报道里面不断的发酵，不断的重演。那真正的艺术其实是对弱势族群的关怀，它是一个成熟社会要具备最重要也最高尚的一种文化要素。我在很多地方跟大家讲说，我们要去理解人文，我们去理解人文学科，然后去理解文学，去理解艺术，并不是为了我们要做更高尚的人，不是做更高级的人，而是它的核心会让我们更加的柔软。那到底它会什么样子呢？我们等一下再来根据来分享哦。那在故事的最后，那其实前一阵子我们讲到，其实我们在生活之中哦，刚才我们讲的这个哦，就是人独生独死，独去独来。其实彼得真的就是哦，就是道路不同，为什么我们一定要逼人家跟我们走相同的路？那我们来看一下，在所有的艺术家里面哦，有一些艺术家在我心目中原来是伟大的艺术家。我第一次看到这幅画的时候是在纽约，我是在美国，这幅画叫苏格拉底之死。苏格拉底他被整个雅典控告，因为他荼毒年轻人的心理，所以他被判死刑嘛。大家可能不知道，他死刑哦，判死刑当时的投票的比例是47-53，因为多了三票，所以苏格拉底一定要死哦，就是多了三票而已哦。大部分的人认为他没有罪，只是他讲话比较急歪一点而已。但是大家觉得不行哦，这个你知道跟我们想法不一样，你不行哦，你就是跟我们大家刻意跟我们唱反调的人，这种是不兼容于社会。那苏格拉底用什么方式呢？他是慷慨赴义，其实他只要求饶，他就可以活下去。雅典有给他一条底线哦，你只要认错，你只要求饶，你就不用死。但是苏格拉底说，在真理面前，我们人是不需要低头的，所以他就慷慨赴义。而画这幅画的画家，就将那种抬头挺胸的感的那种，把它画出来。你知道苏格拉底是坐在床上那个人吗？他的学生吼坐在他前面床头那个叫柏拉图。柏拉图那时候比他小很多岁哦，他那时候应该是年轻人才对吼，把画那么老，他叫印象中的，然后印象中的柏拉图。那为了要了解这个画家，所以我们一定要回到这里来。哪个国家？法国，法兰西，法国。那法国呢，最重要的博物馆之一，一定就是巴黎的罗浮宫。罗浮宫，罗浮宫里面有很多在18到19世纪绘画里面有一个非常大的展区，你会看到同一个画家不同的作品。例如说这个叫何瑞修之士，三兄弟哦，那发誓要捍卫整个雅典的自由，要捍卫雅典的民主。
那这位画家呢叫雅克路易大卫 Jacques Louis David。 大卫呢他是历史上最特别的一位画家，他是画家非常非常特别的画家之一。那他年轻的时候他脾气非常非常的坏，所以跟人家决斗，结果决斗呢被对方的剑划破的脸，你注意看他的脸哦，你注意看他的脸，你会看他嘴唇有一道非常非常长的疤痕，哦，他从此就破了相，啊，破了相。那大卫在破相之前跟破相之后，他的画是不一样的，他是画是不一样的哦。他之前的画追求公理，追求正义，哦，但是呢，后来哦，他的画里面，他画的是历史画，哦，新古典主义的历史画这样子。那这一张画叫网球场之事，这个画是法国大革命，大家都知道巴士底监狱嘛。可是巴士底监狱发生什么事情，大家可能不知道。所有的三级代表，就是一般的教士、传教士哦，然后商人、知识分子、农民、工人，全部聚在一起，然后签订一个属于全体人类生活的条约。所以大家一致赞成，大家都举起手来欢呼。在空气之中，它是用一个非常大的空洞，这空洞里面回荡的是自由，回荡的是平等跟博爱，这是法国大革命最主要的精神哦。那大卫他画了马拉之死，马拉之死呢，他将当时的革命党，就是像我们孙中山一样，把革命党的这个首领，把他的这个党魁，他的殉难被刺杀，把他画成耶稣的形象，然后也让大卫的形象推到他的艺术成就推到最高点。那这幅画呢是抢夺塞宾族女人，这是罗马历史里面哦，他讲的是一群罗汉咖哦，罗马人，他们流浪来到了意大利半岛，结果他们一群都是男人，没有女性，要怎么样繁衍下一代呢？所以他们去抢夺邻族的女孩，抢夺人家的母亲、人家的女儿、人家的姐姐、人家的妹妹、人家的妻子，就是这样的抢过来哦。那过了几年之后呢，这些被羞辱的塞宾族的男人也发兵，要把他们的女、他们的女性把她抢夺回来。结果在这个时候，这些女性们就站出来，因为毕竟哦，两边都是她的亲人，所以她在这里面有挣扎，这些女性们有挣扎，然后有痛苦，有迟疑。大卫将当时发生在远古的一场战争的那种心理的冲突跟转折把它画了下来。但是呢，等到拿破仑得势之后，大卫哦马上就趋炎附势，他再也不为民主、不为自由来发声，他转而向当权者来服务哦。他画的拿破仑你们一定看过，对不对？看了拿破仑，然后呢他所画的加冕，包括哦他当时画了很多像他跟约瑟芬的婚礼啊，然后拿破仑个人的画像、约瑟芬的画像。那所以大卫当时就被人家取笑哈，你再怎么伟大，你曾经这么伟大，到最后你也是为了权力、为了金钱而低头，而低头。这是他画的拿破仑，他画的非常多。但是呢，其实在那之前哦，就是他在不同的宫廷里面工作，我们可以理解。直到我看到这幅画，让我对他心中的敬意荡然无存。你们可能不知道这幅画是什么样的画哈，这幅画的主角哦，现在这幅画的主角是他，他的名字叫玛丽·安东尼，被称为洛可可之花、凡尔赛玫瑰。那他是谁呢？他是哈布斯堡泰瑞莎女王的女儿。那么 他在奥地利的时候被称为奥地利最美的小白花，哦，就是这个玛利亚泰丽莎生了非常多女儿这样子。然后他当时呢将他的小女儿嫁到法国去的时候，耳提面命，再三叮咛，你要成为一个全民爱戴的皇后。他的先生是路易十六，你要成为一个受爱戴的，你要关心你的子民，你要随时随地为他们付出。安东尼有做到，我先跟大家讲，安东尼有做到，哦，他有做到，哦，他真的听他的母亲了。安东尼16岁的时候，
就嫁到了法国的宫廷，一个十几岁的女孩，然后来到异国，她讲从德文讲德文的地方去了讲法文的所在，有好多好多不能理解的宫廷规矩，有好多好多不能接受的宫廷的这些礼仪。但是呢，玛丽安东尼哦，她还是一样哦，她得了她先生的信任，然后慢慢慢慢的，然后周围的人也认可她。可是安东尼的个性有一点点太过耿直，他不喜欢的人他就不想跟他说话，然后他喜欢的人他不会特别跟他说，而是说他对他的态度很明显的会不同这样子。那这件事情呢，就让那些心里有七八十个孔，然后内心的想法会拐七八十个弯的法国人内心非常的不爽，说你德国人这个来讲德文的人来这里，然后在宫廷里面这么的没礼貌。所以开始呢就造谣，造各式各样的谣言去重伤他。大家有听过最有名的故事，就是如果没有面包吃为什么不吃蛋糕，这也是造谣之一哦。那么包括了、哦、他当时花了2亿法郎买了一条钻石项链、哦、这个也是被重伤的。而且法院，如果你看过历史书话，你知道这些都是被恶意重伤的、哦、再怎么被恶意重伤，玛丽亚、哦、就是那个安东尼、哦、他永远都是紧闭他的双口，他不对外随便放话，不发声。其实当年的法国宫廷跟我们今天的狗仔队是一样的，他们记者可以直接进去，可以直接访问皇室的，遇到的时候他可以问他你有没有后悔，你怎么样、哦、他都没有，他从来不为自己发声，他只为自己要求一件事情。他跟他的先生讲，在凡尔赛的角落帮我盖一个小农庄好吗，帮盖一个小农庄、哦、所以他就是有一个自己的农庄。这个农庄是凡尔赛整个宫廷里面最特别的角落，你们有机会一定要去看一看哦。那但是呢，在民间呢，因为他这种不喜欢社交的个性，让他变得非常非常的疏远，非常的疏远。所以在民间的绘画里面，想象的玛丽安东尼就是一个怎么样，骄傲、自满，然后穿金戴银，然后非常浮夸的女性。哦，但实际上，玛丽亚花非常多的时间照顾孩子，然后照顾身边的人，就是这样的。安东尼，玛丽安东尼就这样哦。到了法国大革命的时候，因为当时的舆论民间都认为路易十六或者国家会这样子跟玛丽乱花钱有关系，所以呢，他们就攻进去，然后大家你看到这些，你看这幅画，其实我觉得这幅画很可怕，一群暴民，然后站在皇后前面，然后对她叫嚣，对她吐口水。但是安东尼只能默然地接受这一切。接下来的四年哦，他就被羞辱哦，就被大家羞辱，然后拔掉他身上所有的这些富贵荣华，然后被关起来，好被关起来。那他在这期间有出来受审，你知道，就是他是有罪的。他的罪是因为他身为皇后，就是这么简单。哦，那他每次他只要一出庭，就像我们前一阵在看 Johnny Depp 跟那个。他的世纪判决一样，就是大家就这样子哦。你现在要把那个女主角换成玛丽安东尼，你就可以了解那感觉。大家每天都在攻击她，都在嘲笑她，然后她只要出来，就故意把她画得又老又丑。当时玛丽安东尼才41岁而已，她才41岁而已哦。好，但是你可以看得到岁月在她前面，她不再是那个凡尔赛玫瑰。他不再是那个让大家觉得那个明艳不可动人的洛可可之花。那到最后国民议会、哦、决定判皇后跟国王死刑。判死刑的那天新闻传遍了大街小巷，而且已经定了执行的时间还有游街的路线。当时的死刑是一个盛大 的祭典，它是必须要让大家所有人都看到的。那原来就是从监狱直接送到刑场，可是因为这一天处刑的是玛丽安东尼，所以他决定怎么样绕整个市区，让他被全巴黎的人羞辱。那我画的这个角落呢，就是当时 Jacques Louis David 大卫哦，因为大卫曾经年轻的时候，他想要去跟他求取一官半职，但是被玛丽安东尼拒绝了。为了这件事情他怀恨在心，所以他特别去找了一个地方，租了一个地方爬上去，
然后画下玛丽安东尼被押往刑场的样子。他花很多钱为了要画下他被押往刑场的样子，你可以想象这件事情吗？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他这样子很认真在画这样子。我觉得这个故事其实我觉得很残忍，非常非常残忍。一个艺术家再怎么伟大，他缺乏同理，缺乏同情，他也就是一个画匠而已，他就是一个画匠而已。那他画出来的玛丽安东尼就是像这样子，他故意把他的嘴巴往下压，显现某一种老态。但是呢，玛丽安东尼哦，因为他当时坐的是那个囚车，那个囚车不像一般的，你知道我们现在汽车的避震系统的 cushion 啊，是什么？那个都是从马车变来的，非常高级的马车哦，它的避震系统、悬吊系统跟当今最好的汽车是不相上下的。所以玛丽安东尼没有坐过那种不好的车，你知道吗？所以他坐这个车的时候，他怎么样？他只能挺起胸膛来，然后让自己不要摇摇晃晃这样子。那他曾经最引以为豪的长头发，因为要判死刑哦，当时是断头台。断头台呢，为了要让那个脖子能够顺利的砍断，所有的女性都要剪短头发，头发全部都要剪短，然后就画出来就变这样子。大卫为了捕捉这一刻花了很多钱，只为了画他怀恨在心的人。哦，所以后来玛丽安东尼在断头台上面结束他的生命，享年43岁，43岁哦。那他过世之后，我们先讲一下，现在在法国巴黎有个地方叫圣丹尼斯，有法国皇室的教堂。那法国皇室后来，我们当然在后世重新给他们荣耀，给还他们清白跟公正。所以玛丽安东尼跟他最爱的先生路易十六，现在也在教堂里面。曾经身手艺术的他们，最后又合葬在一起了。大卫的作品虽然在欧洲的博物馆还有，但是大卫画的那个玛丽安东尼赴刑场之后，他故意发给报社，发给狗仔，让他们去印。可是大家看那个画的时候，其实大家很不开心。不开心的原因就是说，你知道有时候人公众忽然觉得我们好像做错了什么事情，可是有一个人告诉他，对，你看还沾沾自喜哦，说你看我画了安东尼赴刑场。所以后来大卫在他有生之年就被整个社会刻意的遗忘他。你再怎么伟大，再怎么努力，对不对？你汲汲营营的富贵，然后你的名声，但是对人缺乏同理跟同情，我们就认为，这应该说我们后来就认为他是一个出色的、杰出的艺术家，但他不会是一个伟大的艺术家。那就我们将来断定哦。好，那其实呢，在大卫有很多的画里面都有很多很阴暗的故事哦，这是其中一幅哦。但是时间快到了，所以我没有办法再继续多讲。那大卫后来他过世之后，他的死亡面具在布鲁塞尔，在布鲁塞尔。那如果你们有机会到布鲁塞尔的皇家美术馆，你会看到他的死亡面具，就是 Jacques Louis David 的那个死亡面具。他死的时候其实是一穷二白的，那没有人记得他是谁。他是后来罗浮宫的画，因为他画才非常好，非常太好了，所以我们都忘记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那最后最后最后我们讲到了，人跟人共通的基础是情感，是同理，而艺术正是告诉我们这件事情的人。这件事情可以让我们穿越可知跟未知之间哦。那故事的最后，我带大家哦，做一个我最喜欢的活动，那就是扫墓。我到世界各国去都会扫墓哦。那这个墓是谁的墓呢？这个墓是屠格涅夫的墓哦。屠格涅夫是一个俄国的文豪。他写过很多很厉害的小说哦。那屠格涅夫有一本小说在台湾找不到，叫《木木》，叫《木木》。那《木木》里面呢，有一个男主角，也是一个木讷，不善于交谈，非常的高大，然后做什么耕田，然后推磨，他一个人就可以完成。然后是一个非常沉默，但是非常能干的奴隶，他是个农奴哦。那盖辛格，男主角叫盖辛格。盖辛格喜欢上了另外一个女孩子，一样是农奴的女孩，叫塔提安娜，喜欢这个女孩子。那这个女孩子也喜欢盖辛格，可是呢，她的老板
哦，他就是这两个这一对奴隶互相相爱，可是他的主人，他的女主人看不顺眼，你是个奴隶，你怎么有资格享有恋爱？所以呢，在没有告知他们的情况之下，如果是你会怎么办？你会让他们两个结婚吗？至少在小说里面，女地主就将那个 Tatiana 把她嫁给一个又老然后又丑，而且个性又很奇怪的一个男人，这样子，他刻意羞辱他们的爱情。那这个分离让他们这一对情侣非常非常的痛苦。盖辛格知道，我是个奴隶，我没有资格享有恋爱，连自由都是奢侈的，所以他放弃了这辈子能够恋爱的念头。他转而怎么样？他后来有一天，他收养了一只狗，那这只狗就叫木木。那木木呢，是他最好的朋友。他会把食物先分一半给木木吃，然后工作的时候都会带着他，然后朝夕相处，这样子会让他睡在他的旁边，哦，他们一起活动。在工作的时候，狗狗，哦，就木木也在他身旁。结果呢，他的主人看到之后，他心里想：你是个奴隶，你怎么有资格养狗？那你知道后来发生什么事情吗？虽然女主人没有明讲，但是她三番两次的暗示，我可能会杀了你的狗。那身为一个奴隶的盖辛格，他怎么办？他不能逃走，逃走是犯法，会判死刑的。那人都有活下去的意志，所以在几番挣扎之后，有一天，盖辛格带着木木，然后把他洗干净了，然后给他吃他最喜欢的洋葱汤，然后去准备了一些肉，然后抱着他痛哭之后，将他的脖子套上绳索，然后把他沉到湖底去。你会觉得这个怎么，为什么要这样做？为什么狗不放生？他会回来，你知道吗？他会回来哦。他奴隶，身为奴隶唯一的自由，是在卑微里面做自己。他不知道怎么办才好，所以他将木木，他亲手将木木的生命结束掉之后，他也离开了，他逃走，他离开这个庄园，这样他没有，因为抓到两个人都会死，而且他不想要木木被人家用残忍的方法处死，哦，所以他只好自己处死他。但处死他之后，他逃到别的城镇之后，盖辛格一辈子再也没有谈恋爱，也没有养过任何一条狗。故事的最后讲到，在他恢复自由以前，他不会对任何人动心跟动情，因为他没有能力去负担。其实文学家也好，艺术家也好， 他的最终的目的是要激起我们对人的情感共感的 这件事情。所以在屠格涅夫的故居的外面就有木木的雕像，这是文学史上最有名的一条狗，就这只狗狗非常非常有名，这样子。那这里面呢，就把讲到一个艺术的核心，其实就是和，与众生和，与同参和，与万法和。而这个和呢，是我们试着与同理跟同情，哦，共感的方式去理解人到底他会有什么样的情绪，怎么样的波动，我们可以为他做什么。这是人文素养的核心，这是人文精神价值最重要的地方。它不是高贵高雅的艺术，其实艺术就是每一个人，我们当我们多了一点怜悯，那就是我们已经踏入艺术的境界。而在那个同时，我们也可以了解在这个世界里面可知跟未知的部分，透过情感我们可以串联这一切。那今天的分享虽然有一点短哦，但是谢谢大家这可以跟哲青度过这段美好的时光。那哲青的分享到这边告一个小小段落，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哲青老师带来的精彩演讲，我们再次掌声，谢谢哲青老师。现在我们恭请佛光山中区总住持觉居法师致赠结缘品给哲青老师，再次掌声鼓励。透过老师的精彩演讲，让我们知道在现实跟非现实，在可知与未知之间，艺术是非常好的媒介，包含了成就与情感。
人文学科是基于情感发展出来的，而人文素养则是广博且浅显的。那老师呢，今天也带来一本他的新的著作，书名叫做《早知道就待在家》，也欢迎各位听众呢，待会儿可以到一楼请购。好，让我们再次掌声，谢谢哲馨老师，也希望老师明年可以再回来惠中寺为我们演讲。